给的。冤家是在干嘛？冤家666666。然后我想，你是我的金锁袍干嘛？不是，我在看，我在躲其他人，哦、我在躲其他人。我刚刚在躲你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背叛上演啊！他选择不那个哦，他是哎哎、欸欸，你怎么丢出来？怎么了？哇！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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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刚没看到是谁？快跑！快跑！白痴！白痴！我刚刚看了什么？不是不是不是，我相信，我相信他是啊。可是我懂，我懂，我懂。晚上要白天了，要白天了，白天了，白天了。哎，该不会是你吧？是谁？是谁？原来哦，原来是你。是谁啊？是谁啊？谁啊？酱油吗？刚刚是酱油吗？不怪我的，酱油从另一边跑过来。刚刚我确实是有看到从下面来。酱油刚刚穿着装跑过去。我确实。不要冲动啊！我都没有武器哦，千万不要。现在确实没武器啦。确实没。没武器是蛮正常的啦。拜拜。然后刚刚是不是有吓到，连衣服都跑出来了？谁？对，反团，反团炸鸡丝嘛。对，对对对对对。吓到衣服露出来，吓到穿衣服了。可惜酱油。可惜。我想演呐。太搞笑了。哎呀，我爱一下 Bobo， 然后 Bobo， 你为什么不相信？哎呦，白痴！我就看到你就打我，你要打你啊！你打我那时候我被酱油拉过去，然后我跑出去就看到你在那里，你也看到我被他追啊。可是我就是看到你追我啊！你我是在打我，还叫你走？你是八是偷偷喜欢我没？哎呦，我觉得我找错人厌弃白了。哎，反正你刚抢了一颗糖果。我说在口袋里来拿，口袋我拿不到啊，这我拿不到啊，打被你打乱了，砍完一这世界，被打爆了，来喽，哎呀，哎呀，我是狼人，我要砍人，最好玩的职业没有玩到了，可惜，哇，好多人哦，好多人，哇，这边都好多人啊，一起走，一起走，跟很多人走一起就对了，对，不要跟很多人走一起很可怕。话说，杰克，你不要在后面。他就走一场战了，其实你还有一个玩法，就是一直都躲着。反正你是雪狼，不会被验。哎，怎么又关店啊？是谁家？应该没关啦，爽啦，怎么样啦？生气气哦，很气，相信我啊！为什么你要跟着我？我刚才一直躲这里哦。走开啦！知道你刚露出衣服，我很害怕。吓到穿衣服啊！他狼人的药水好像没有跳药提升，没有，嗯，没有。我刚以为有，所以原本想要去把你们上面都砍，没有。哎，狼人一晚可以砍几个？全部啊，可以通通砍死啊！没有限度啊！是关灯，这是关灯。晚上，晚上。谁？不要在我旁边！走开！附近有人，附近有人，走开！开！哦。有虎头在追我，哎哎，他穿了，他穿了，你有看到吗？这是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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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不知道。猎人救人，猎人救人！哦，是呀，是呀，是呀！他卡在中间，他卡在上面呢。小心，小心哦！来呀，来呀，来呀！你是暴狼啦？你是暴狼啦？没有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这里太多人了！救命啊！哎呦，我还没玩到！早知道我就直接用了。技能都还没用。哇！不是叫 Siri？ 叫 Siri？ 谁叫 Siri？ 一天死都可以换语言，反正有什么好说？我是预言家。我是验的小雨，但我不知道他是雪狼。他不是，我是一个躲在电梯里面的平民。团团刚刚拉我，对，然后我是炸鸡师，不好意思，我可以
没了。我可以讲一下，我可以讲一下我所见，我看到的吗？好，你那个什么，我刚刚看到那个疑似现在。现在有鬼的应该是杰克跟露米两个，对。不是，是 Bobo， 因为我跟巧克力在那。我是预言。你跟巧克力在一起，巧克力死啦！我预言团。把他掉下去吗？不是，你这个谁 ？Bobo 这个是 Bobo， 这个就很明显了。我是预言家，我预言团的是 Bobo， 我预言团的是好。没有，我真的，因为我已经躲在房间里，来不及了，已经死了啦，晚上了，没关系，等一下我会，哎，认真的，抱歉，第一天语言不能讲太多，嗯，讲太多怕不好 ，OK， 你们自己看，至少我讲走我是大祭司，嗨，端端，加油，我是没跳，爸爸，你是不是好人？我是好人，可是你不要靠近我。我不靠近你，因为我不是坏人。狼都还没出现哦。啊，我掉下来了。哎呦，这场狼是想装啊，真的不用发光了啊！酱油，你懂的。哎，酱油死了。哎，酱油死了。哦，嗯。小心，小心。卢米，嘘。反团也死了。啊？没有死人，不能说什么，我们只能说谁死了。对对对。天哪，好可怕哦！哦，使用发光。有没有人要死啦？哦，好，跑过来，跑过来，跑过来！白天了，白天了。嗯，究竟是谁呢？谁在压压力板？我没有，不是我。嗯，嗨，剩下四个人，四个人，四个人，来！哎呦，我是预言家，我查刚刚查小雨是好人。啊，谁？所以，哈？究竟是我是觉得杰克跟波波其中一个啦。我不知道，我刚刚两个晚上一个人都没看到，因为我刚刚看到他们两个追逐到大厅里面了，然后我在大厅，我在大厅门口看着他们两个变成隐形状态。哦，那你们要决定他们两个其中一个。那这样我们一人投一个。好，我给你金水，我给你金水。我要让命运选择，我不让命运的选择。哇，三选一，哎呦，哎，杰克，那就是杰克了。哎。这个表情好神秘哦！可能是泡泡，是泡泡吗？不是我吗？是我啦！我是预言家，预言家啊！对，应该是泡泡。我看不懂了，看不懂，我也看不懂。没有，繁星一开始说他是预言家。没有，然后他那天晚上去，因为我觉得现在也只剩你们两个，好不好？啊！再转，不要。哎呦哎呦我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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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完蛋了完蛋了完蛋了，你不知道怎么走，有迷路了，到白天白天的话就是拍个互砍运气啦，互砍时间，刚刚这样啦，杰克也是狼啊，露米真的是好人啊。真的假的？对啊，我白天其实那时候原本想要说露米也是好人，只想说这样遗言讲太多不好。嗯。然后重点是刚刚，波波，你干嘛砍杰克？对啊，我不知道。你一票，杰克一票，你们两个人都还没投，那你们两个投一个就赢了。哎，小雨来吧，我们命运二选一。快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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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要绕圈圈！你不要绕圈圈就跑过了，有吗？有真的啊，真的啊，真的啊！他不晓得在慢什么，绕圈会有半径，说说会被信任，人类比较不信任。你看看，狼赢还是人类赢吧？命运二选，交给命运了。嗯，到底所以谁是狼？波波是狼啊，还另外一个嘞，杰克啊。啊，所以刚刚他们其实就已经。可以双票压人呢？对啊，等等等等，哎呀，耶！太顺利了，不是，杰克，那为什么刚刚我召唤你过来，你没有过来？发生什么事？我有啊，还有啊，而且他在你旁边，杰克在你面前穿装的呀，我不穿装而已。然后你在追我时候，我才穿装的。
然后我都已经把诈欺师讲走啦，所以他在你预言村中，他一定是你的狼伙伴啊！没人相信我是预言家，我真的不懂。有后来说暗杀，说直接打雨月。对啊，你看刚刚雨月跟小雨他们各票一个啊，你们两个狼一起票一起票一个啊，冲票啊！对，笑死我了。哎没事，不过那个加速真的好快哦，我的天哪，很快啊，已经追得上了，卢米衰啦，他你要想那时候波波直接打走小那个卢米，他超狼的，卢米不 QQ。没事，就有一晚真的是讲好的吗？就是都不发光吗？对啊，根本都没发光，真的。扣到最后一刻，我那时候也想说，看我们前面好多人在跑，好开心哦，我也都不穿装。那接下来蠢蛋也开启喽，还有，哎呦，完了。哦，蠢蛋是这样子，你有 25% 是蠢职业，那来看这边，看这边呢，你不会知道自己是蠢的。你只能使用技能才会知道哦。对，那技能基本上都是相反的，比方说，我们从那个蠢狼人，蠢狼人就是可以穿衣服，但你的武器是拿不起来，很重哦，很重，加速变缓速，所以你可以直接用那加速来看。嗯，发光变成只有自己发光，但是如果你是蠢狼狼王的话，那你可以拉人类过来，他拉的一定是人哦，其实很强哎，对，所以你可以配合队友，有没有看有没有一个办法啊？嗯，那蠢猎人呢，就是定身没有用，拉人一定是拉狼，对对，要小心。那蠢预言家选谁都是狼，哦，只有狼领域变成是缓速跟缓降，哦，所以你一放无敌，基本上你就知道自己是真的还是假的。好。纯女巫，你的药水变成是杀女巫的药水，杀女巫，所以你会杀自己。有其他的女巫也可以杀。无敌变凋零，隐形变发光。哦，奇哦。啊，纯忍者其实就还好，就只是无效。嗯，都是技能都变得没有用的。然后纯诈欺师呢是一样一样啊，自动穿上狼人装备，不会误是吗？穿上装备无隐形效果，就是你穿了装备，但是你看得到是看得到 ID 啦，就脸那些都看得到，白痴啊！好蠢哦！一般狼人穿装有没有是看不到人的？对，但是蠢诈其实是看得到的，好不好？太好笑，这样感觉蠢狼可以假装诈其实。嗯，不行啊，因为蠢狼你穿装的话，穿装还是会隐形，还是隐形，穿装还是会隐形。可是扎奇是不是也是吗？穿了，他本身不会隐形。对对，你可以穿装作正常的扎奇师，正常的扎奇师。但蠢扎奇师就是所有人都可以很明白。对，嗯，没关系，有点小混乱，完了就知道，完了就知道了。哇，那这个选择水晶风暴又是一个新的跑酷地图，跑酷地图，我的天啊，有跳，我的天啊！这还是一个哦，有那个跳了，哎，没有，地板上有，最底下的时候，最底下，对，我觉得这个是狼人很强的地，这个真的，这好累哦 ，CD 时间哎，怎么传送？那个蓝色的地方开启可传送。战绩就会传送哦，考验着大家的跑酷实力咯，这好累哦，红色也有可传送，它是蓝色传蓝色，红色传蓝，对对对 ，AB 两点传送，好难哦，我的天哪，我要直接站楼下，撞到头了，直接站楼下，直接放弃。小雨什么职业？你干嘛来这里？啊？我已经连很多把都是同一个职业，平民哦。呀，这个好难跳上去，是坏人。我是好人，这感觉这个跑酷也太辛苦了。对啊，临死角哎，可以看到是谁哎，真的，好特别，跳不上。还有晚上咯，小心哦，发光啊，小心。哎，跳，我这边都看得到彼此哦，发光啊，哦。哦，看到下面有一个，我看到了，等下他刚是 Endo 吗？对，他有 Endo 啊。他有 Enderpearl 吗？对，有。哦，狼有 Enderpearl 吗？对，对他刚刚有。哇，酱油，你怎么有？小雨桃啊！
啊，居然还有人，对，我们应该要说吗？人快逃啊！等一下，我们点一下，点一下人，我可以看得到是谁。为什么看得到啊？没有啊，你自己去点人数，看得到 skin 的。哎，真的，看不到 skin 的。哎，真的，看不到的都是。算一下就知道谁。哎呦，我觉得团团呐。哎，团团呐。是吗？团团。是吗？你他这个笑声。好了，白天的啊，可以讲话是不是啦？现在可以讲了，现在想讲都可以讲了。我预言家，我第一碗验巧克力啦，巧克力不是狼人，不是狼人哦。哇，你不是纯预言家人呢？可是我才是预言家。哇，那你要说什么？但我觉得他是验那个杰克是好人，因为我原本想验小雨，可是因为小雨他那个感觉就好像是好人。不好意思，那等一下请把巧克力弄掉，谢谢。我觉得我反水立井哦。不好意思，你是在故意想要陷害我？你验我金水，我反而是预言家，那我当然是好人啊！哎，不好意思，我帮你反水立井啊，大家。那个是团团掉了哈，那个杰克你们也要自己注意一下，就这两个，因为杰克刚刚晚上就来咬我，我觉得很奇怪。是团团，你觉得你话奇怪了？哎，快讲啊！想啊！我现在可以说嘛？现在晚上哎，可以对对对，哎，晚上了。你干嘛？你想说什么？所以可以吗？讲啊！好，那我怀疑允月哦，因为我刚刚晚上了，上白天了。不是啊，你们不是叫我说？好，我啦，对不起，我的错。没关系，我验。白佛。哎，等一下，有两个啊。这两个在干嘛？到了什么？有一个是炸鸡哦，一个炸鸡，有炸鸡，一个炸鸡，一个炸鸡。炸鸡师，我炸鸡师。这听起来好烦哦。有炸鸡师，你把我拉下来干嘛？我跑到最高的地方哎、欸！小朋友，我看到哦！你爆麦好恐怖！哇，还要爆麦？爆啊！快笑死！快跑！好可怕！你怎么看到我的？哦，小心小心！底下是不是炸鸡？酱油？底下两个人是谁啊？是谁啊？哇，有丢 Interpol 哦，有丢 Interpol 吗？是这里吗？看一下哦。那就是影月酱油，我就是影月酱油。刚刚上一晚想讲什么？我上一晚想说，我怀疑影月，因为我站在上面看到他穿装，然后我影月影月打我了，影月打我了，现在一人一票，揍他快！你们在哪里啊？蓝色传中文，我打下去，我把他打下去。这是一个跑出地图啊！你丢我啦！哇！不要！哎，巧克力，巧克力！有有有有！不要跳，不要跳，不要跳，不要跳！这样我才可以打得到。你也快跑！你也快跑！等一下，神经！哦，好吧。想干嘛？加油！我在跳，我在跳！你不要打巧克力啊！哦，你怎么那么笨？允月，让我们一起跟酱油手牵手。哎呀，导游，酱油，哇，酱油你还会定身呢。哎呀，再见了。哇，酱油又跑走了，他去哪了？你上面。哇，这地图好难哦。哎呀呀，酱油。哎，超哎，我真的验很准了，一验就是魔血狼的妖血。对，我是魔血妖血鬼，难怪说不是狼人。然后你这样讲啊，然后我就直接反水立井。对呀，分心听我解释，我不听，闭嘴。不可以把波波拉过来，闭嘴。我知道，但是我是跑最高的地方。第一天有点怪怪的，就是那时候允月你是在波波旁边吗？因为我被拉过去的时候，我然后我看到是波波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我住在波波旁边，我一直在底下。哦，那时候我想说奇怪了，因为我看到波波穿装，也是看到他的脸，所以他一定是蠢炸鸡师。可是我又是被他拉，我没有看到另一个人，所以我就不敢打，你知道吗？我想说这不是。所以小雨是什么？我是村民啊，我已经连四把村民。他又是写的是蠢炸鸡师是谁？这么多职业，我就一直当村民。他的魔狼跟雪狼到底会不会分开啊？现在都是感觉都是好像全部都在一起，现在都好像一起。不是小雨，好像都没分开。他显示又是扎西斯是谁啊？
扎西斯他没有写名字、欸，对啊，没有写。我为什么没写？他没有写谁？哦，波波是蠢扎西斯，应该是蠢的哦，是蠢的。还有一个蠢村民呢、欸，蠢村民就只是哈哈笑你。一张村民够可怜的，还是蠢村民？啊？是什么？我说你怎么没有砍波波？你说你有看到？砍死了，他死了。没有第一轮啊，第一轮的时候，第一轮的时候我没砍到。真的是刚好啊！你拉我过去，然后我只看到波波，那我想说到底是谁？笑死！自己自己。可恶！团团扫地啊！团团团团。没有，因为我那时候就只有看到巧克力，然后没有看到你。哦，你还晚上就咬我呢，妖叔哦！因为反水立警本来那个身份就更高一点。啊、嗯，那个时候应该演那个死前要讲说，你们不要忘了还有血狼，我是忘了讲，就比较不会做那么高。哦，对啊，嗯，就我直接讲的那个几率哪有那么好，有没有？你随便一个验就刚好是血狼、啊。对啊，就是就是这么回事，就是这么高。啊，这一场是这样啊，狼是这样，狼是穿上装备之后会给三个 Ender Pearl。哦、嗯，对你没有穿的话是不会给。嗯、哦，然后那个 Ender Pearl 是可以堆叠的，就是你没有用到的话，它可以留到白天、欸，感觉有点强哎、欸。留到白天，甚至留到之后都可以。嗯、对，你说留到300年后吗？一大太久啦。那就再来喽。哎，好，999。哎呀，又是这张图，这张图很难跳。这样子感觉不太适合蠢职业，都已经这么难了，还要在那边蠢。村民啊，小雨今天就是村民，村民命啊。真的吗？然后上一天，我甚至想要直接跳小雨，没想到我就被打死了。对，这真的是很高哎、欸，可以跳到超高、欸。听你感觉好像就是村民，想到很可怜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可怜不打。我就是村民，我根本不需要狼人啊，我可以自我毁灭。自我毁灭？请问你知道好？他跳得高还是有用处的？跳得高，好像是什么、啊？跳多高？哇！我在你头上，等一下，完了完了，我掉到最下面了，完了完了，不妙，危险的。你约在最下面，完了，我上来了。我观察了一切。哦哟，我又下来了，我又下来了，完了，晚上喽，晚上喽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上了，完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上喽，完上喽，嘿咻，停，有听到吗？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，在哪里？哎，那个大象啊，下面那个蠢狼人最下面的。最下面那个，最下面的，只有他自己发光，那是蠢狼吗？哎，全体发光。蠢狼的技能就是全体发光，变只有自己发光。哦，我的最底下，最底下，最底下两个狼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好的，哎，哇，露米死了。哇，最底下那个预言家直接讲了，预言家，他是狼人。你是预言家吗？你是纯预言家吗？你是验出来的吗？我有五笔啊，我刚有五笔、啊。那你是验出来的吗？验的啊。有人丢珍珠掉墙壁啊！然后我团团团团在哪里？我在最底下，来吧。刚刚讲的是那个，因为预言家他有是验到团团，所以他才可以讲。波波，你为什么在晚上不能讲？什么？是不是有珍珠啊？波波，没有珍珠，我没珍珠，没有啊。杰克你好，团团，打错人了，你没打到啊，你没打到，你们打错人啊？有啊，打错了，我的剑怎么不见了？你的剑爆了，你飘了，打对人，打对人，打对人，没有他打错人，会不会是波波想要打小雨？没有没有，狼人有两个，大家想，我觉得有可能。我跟你讲，我是好玩的职业，你是好玩的职业，战。什么气啊！扎气死我！杰克，你可以抬头，我还在最上面。哇，你好高哦！对，我刚骑在你上面。哦，你是验明自己。哎呦！啊不！团团 QQ。没关系。刚刚带走两只。剩下的那个是魔血了。哎呦！虽然预言家也死了。谁呢？
谁呀、啊？我刚才在思考，我是不是八旗？哦，你是蓝色传送，你是不是八旗？怎么了？哎，对啊，哎，其实我们还有一个叫做蠢预言家。对啊，对啊，因为我刚才想说，怎么一验就蓝了？我是不是白痴、啊？还有蠢猎人，可是团团没什么反驳啊。对啊，对啊，我满足了，杀到两个人可以了。满足了。你刚刚想，但哦，你那时候你放无敌，确实有被打到无敌的话，那就是没事。嗯，因为我被大家推啊，跳不上去啊。对啊，跳不够高。你们那边很可疑哦，狼都没有现形。嗯，到底在哪里？我家狗都生气了。而狼都不现形，他生气了吗？对啊，快出来哟！我说这个狼哦，哦，出来呀！有准备的飞行，快！你站在船上身上啊！我不小心沉过来了。你沉的？应该不是音乐。波波什么职业？我是好玩的职业啊。什么啊？就是诈欺师啊。那你刚刚为什么不穿着装去小雨那？对啊。直接我等下被小雨直接投票。繁星是什么啊？村民。村民。村民会有两个。嗯嗯，挖洗村民，哎、欸，有三个村民哦。好，哎呦，哎呦，我那个小雨是好人，我觉得小雨很好，我觉得繁星是不是怪怪的？繁星啊，反正我是蠢村民啊。我们这边他黑灯货可以丢过来，我们就等一下就往下掉。黑灯货要来吗？黑灯货要来了，来啊，来，来呀，就是他。嗯。来的话，他没有拿、欸，就是我不是哈。谁啊？不会有三个村民？对啊，不会有三个。有人在演，哇，演好演满哎！要拉一个啦！哎呦，波波被拉走了！哎、欸，波波被拉走了！哎、欸欸，哇，没打到！白金，白金，白金，白金！哎、欸，你卡在办公桌外，你好帅哟、哦！是不是？下去了，下去了，杰克。哇，帅哦！他在最下面吗？在最下面吗？对，他在下面。在下面。哇！我还是蠢的嘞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啊！不要了！灭！蠢魔狼哎、欸！我是蠢魔狼哎、欸！雪狼！阿总、啊、没有蠢雪狼，蠢的魔雪狼！啊！天哪！哦，团团你怎么？嗯，很难直接被哦，所以哦，所以狼人只有一个啊，两个对，没有两个啊，我是蠢的、啊，繁星是啊，繁星蠢的杀、啊、不了人啊，蠢的杀不了人啊，对，对啊，这样就没用了。对，但这是一个几率，因为如果好人有蠢的职业是很复杂，对吧？快笑死！还好拉过来都是好人。嗯，来、啊，我们这个蠢蛋先关闭，太混乱了。来变这个好吧，这样大家比较能够跑起来哦。还有，然后等等等等，这张图好想要爬到最高哦。我有啊，上面其实已经算是最高了。树、啊、是最高的吗？欸、不是树没有，你看我的肚子在这里啦。我刚刚跟杰克那边就差不多。对对对，好吓人！他就是往下跳可以蓝色传送，这是再高了，不需要狼哎、欸，跳就跳到死哦，真的跳不上去了。上面那个蓝色，跳哪里啊？怎么传的、啊？对，等他 CD。哎、欸，什么意思？顶头。哇，酷哎、欸！哎、欸，你知道吗？哭哎、欸！哭哎、欸！哭哎、欸！哭啊！哇哇！我怎么又回来了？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又回来了！天哪！要怎么？等放我离开。攻杀回来！你又回来！就是很容易穿透。哎呀！完了不完了？晚上喽。有看到有人穿装吗？我还没杀他、被传了对不对？被传走了对不对？你是好的吗？你是那个吗？你干嘛过来？那个，我觉得你被吓、哦、被吓到了、欸。哎、哦欸哦，他白痴，很吓人。
可是他刚刚暂停的时候刚好是蹲下在边边呢。没有没有，他可以动，他会动，他会动。哦，可是刚刚暂停一瞬间、哦，没有，他后来还在动啊。哦、他暂停大概五六秒。一瞬间，我拉一个伙伴。一瞬间，约好的，约好的。嘿嘿，一你晚上不能讲啊，你是预言家吗？没有，我只是看到他飞走了。不能讲，不能讲，不能讲。我看到有，我有，我好像看到。等下等下等下，那个上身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个再挥，那个再挥！哇，你逃过了！是谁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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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边底下有一个狼，底下有一个狼，我跟一个那个，他跳了吧？到底是谁？到底是谁？是这个吗？是这个吗？你是不是爬不上去？不会团团吧？不是，不是宝宝啦，团团技术啊！我刚才骗巧克力啦！不是我，宝宝啊！不是我，我是忍者，不是不是宝宝吧？刚底下一个，没有，刚底下有一个狼。对，可是我刚看 Bobo 没穿衣服到处跑。对啊，嗯，最后的时候哎、欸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他已经穿衣服了，最后有一个狼，不然就是打掉，反正好人领先嘛。忍者没用嘛？啊！应该是听众，我应该看有没有第二个忍者跳，对不对？完了，有跳忍者吗？有其他忍者吗？我对不起，自己人完了，云明，因为我刚刚我是猎人，我刚刚拉云约过来，嗯，对，嗯，晚上喽，我好难过，然后刚刚那个诈欺师说的也是对的，因为他那时候我就很怀疑他，太惋惜。有两个穿衣服的、哦，有两个穿衣服了。不是，好笑的是，露米跟杰克都在传送门旁边。我想说，一个在下，一个在上，下面的拿武器了，下面的拿武器了。我看到拿武器了。下面的拿武器了，你们上面两个人小心哦。小影，小影的位置好高、哦。没事，露米。哇，三个人啦！我先一个。哎、欸，该跑了，该跑了。哇哇！看到了，感谢。来不及。巧克力，露米跟波波，巧克力救到我了。我看，对，我刚看到了，我刚代表那个是坏人，刚才还抓好人，那个是，他底下，他底下，他有 Interpol， 他有 Interpol， 你快跑，你快跑，剩一点点时间，我可以讲了，白天了，他有翅膀，你要小心。杰克是杰克，小雨吧，我没有，我是预言家。等下，杰克是我看到亲眼看到杀人的现场。杰克了，看到了，杰克，团团跟繁星都是好人，不是，我打到了，就是你了，然后下面只有繁星跟另一个，拜拜，哇，定位定得很准，就是你了，你就差点闪电开走的，对对对，而且我怎么相信你？你是传送过来直接把露米杀了，哎。你知道吗？我看到你突然巧克力把我救走了哦。酱油是你吗？哎、欸，那刚刚那个招那都是谁放的、啊？我靠！你说猎人的技能吗？巧克力吗？巧克力啊，巧克力啊，巧克力啊！他到底赶快发怒！我半天怎么都砍人了？三个吧，三个颜色，而且我一定，然后马上把繁星拉过来。感谢你。我觉得另一个是酱油，干嘛死起来把你打下去？跳，让我跳一下哦。哎呦，有人穿装了，有人穿装了，穿装了。哎呦，那两个穿装了。对啊，哎，你看我们这边都可以看到我们彼此了。哎呀，我的书怎么看不到酱油？那我刚刚左右，死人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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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扎西死了，扎西死了。对，你要动了，你不要动了，好不好？应该就是酱油了。感冒多休息啊！感冒。哎，我觉得一定要配温开水。我不行。感冒多休息啊！不起来。下去了。你有 Enter 吗？可以换地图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应该有可能破毁掉。对啊。我最后也是掉下来呀、啊！我帮你隐形了，巧克力，有了丢过去了。他下去了，他掉下去了，他在这里。哇，好多人！欸、这是我，不要打！刀是我拿，刀是我。我没拿，我没拿。在哪里？他上面。哇，你怎么啊？还有 Ender Pearl 啊？对，他不可能用跑酷的上去了。他不可能跑酷的。他好远，上不去啊！
啊！我变掉。圆圆，你好远哦！他不可能用跑酷的。哎呦，上不去，好远哦！这样有太远了啦，上不去啦。掉下来了。这个地图到底啊！哎，我完全不想下去哎，因为我上去就再也上不来了。你不是要安全地带啊？你要找人。对呀、啊。晚上还晚上了。圆圆。哇哦！阿萨辛，完了完了，我要追下来，追下来！我走了，我走了，走了，我走了，圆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！哦，刚刚那个红色可以传到那个酱油附近啊。对，我觉得红色传到旁边，然后慢慢靠近它。哦哟，按刹车。到底是怎么怎么干嘛干嘛？你解释一下、啊。我就说那时候真的、喔，那时候跟我们一起追下来是杰克、喔，不是我，我在上面是酱油。酱油，然后你又躲起来是不是？不是我、啊，团团吧，团团炸鸡翅，他炸鸡翅吧，小心这要掉下去啦！穿着衣服乱跑，乱跑。那时候就看到穿着衣服跟着我们，我就想说要死了、啊、要死了。然后在那边乱，对啊。然后转头说他是炸鸡，是想说那应该是别人。波波也在这，那就波波。对不起，爸爸。没事没事，我可以的，我心很硬的，我硬邦邦，硬邦邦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好累啊！炸鸡是很好玩、欸，反正下来害别人了。他的几率好高哦。对呀、啊，因为团团都喜欢骗人。啊，我们最后来玩看辩论式的好不好？好，轻松玩玩。好，轻松玩。可以先换地图吗？可以。辩论是没差。辩论是就辩论就没差，辩论就没差。就是一般的狼人杀玩法了吧？对。就很讲话的。就一般的狼人杀玩法，然后它比较特别是女巫。它女巫因为有一些麦块的关系啊，它改成就是有两瓶药水。然后那两瓶药水你都可以使用救救或者是杀杀哦，就是但我们就规定，就是你救人跟杀人都只能各用一罐。好、哦、，OK， 对。然后他晚上死掉的话，女巫会知道是谁死。哦、嗯、哦，该了。对，就是现在女巫就是知道是谁会死，那你再决定你要不要使用解药。太好了。对，然后你知道，特别是他使用解药是你要先点一下使用。然后接着你还是一样，就是有点像预言家，就是你要去选择到那一个人。哦哦，我懂了，懂意思吗？就是狼人会选择说，哎，比方说狼人选择杀巧克力，那你女巫就选择要不要救，选择要，那你还要打开书，然后再选择巧克力，哦、对，要两阶段，要两阶段，要两次、嗯、，OK。好的。Okay. 哦、那万一那时候点错了怎么办？就爆炸了，那就爆炸了，那解药就没有用了，对啊。然后大体上就这样，完了就知道。好，好，炸七师没用了吧？先不要好了，干嘛？感觉超混乱的，不要好了。辩论式的炸七师没差吧？看一下，没有，他会让那个，我看一下哦。辩论式被查到。